暂避麒麟弓和富贵棋共存的一个玩法。第一队出暂避麒麟，暂避麒麟呢一定要满配夺魂、杯蛇、太平识别、刮骨暂避。明显呢，夺魂还有这个刮骨暂避都是跟这个顶配的富贵棋是冲突的。那如何能更好的共存呢？就是在麒麟弓48级之前换成银鸡和杯蛇，然后这边就换成太平和吴章，这边就换成了八门和鹰城。在换掉之前呢，富贵他是这样的啊，咱们是竭力左谋，坐守孤城，折冲当风，鹰城尾书，然后兵书呢是正常的啊，正常的这个兵书。这一对练级呢就这么练，一点都没问题啊，还是刷十级地。我给大家看一些战报啊，我40级的时候就开始刷十级地了，就这一套啊，这一套呢打这个十级地，找这个司马懿这个盾兵，就基本上就死个1-2000兵，可以呢刷掉将近30万的经验。打了他之后呢，又平了一对盾，你看我就是25000，最后死了3-4000兵吧，我拿了将近50万经验啊。你练级的时候就这么练，很快啊，一会儿就练到级，而且兵损很低，打6、打7、打8比打这个10拿了经验少，兵损很高。我的麒麟弓48级之后呢，刚才已经介绍了啊，把它换掉，坐守孤城换成刮骨疗毒，这里换成夺魂当风啊，这里换成暂避尾书，给他智力最高上圆柱甲。然后看我五谋臣的战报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高级出号的兄弟们，我给大家争取到交易猫的快速回收独家特权，在猫上搜索财运，进入页面并成功挂号，即可与商家协商快速回收，若定价合理，70%的用户都能在7天内成功卖掉，大家赶紧行动吧。